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咔咔的老吴，我们又见面了。那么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一期干货的教学，是关于音频的教学。如果大家很了解我的，都知道我在剪辑的过程中，我会花80%的时间全都在音乐的选取和音效的设计上。那么可能只有20%的时间是真正用来纯做剪辑的任务的，因为我觉得影片最精髓的地方、最灵魂的部分，全都在音乐和音效。我想问大家，你觉得在剪辑影片的过程中，什么是最重要的？我觉得有2点最重要，第一，节奏，第二，氛围。那么最好用的可以帮你解决节奏和氛围的东西，就是音乐和音效。所以我做了好多期的节目来分享我到底是怎么样做音效设计的，和我是怎么样选取音乐的，和怎么样做音频的编辑的。我相信这些对大家都非常的有帮助哈。那么有很多人会问啊，就是不是一个优秀的剪辑师或者优秀的特效师，他是脑子里边会做所有的特效？其实真的不是这样的话，就我自己的经验来说呢，不管是我做剪辑，还是做包装，还是做音频，还是做3维动画，我都是会就是把我所有的知识全掌握住那80%最重要的这个骨干的知识。那么当有一些很细节的这种小的特效、小的效果，比如说怎么样去做一个这个声音尾调的效果啊，或者怎么样做一个声音的回响的效果呀，当你去处理到这种真的是一个非常具体的效果的时候，这些东西你都可以在网上找到很多的教学。那么我们这个脑子里的容量是有限的嘛，我们又不是人工智能，是不是？我们脑子里又没有硬盘。当我们做影片的时候，真的需要做某一个具体的效果的时候，只需要 YouTube 一搜或者谷歌一搜，我们就能搜到具体的教学，我们这拿过来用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的视频里边有很多这种教大家做一些小效果的这种教学，其实是很适合大家收藏和分享的哈。那大家可以去收藏下来，然后当你有用的时候，你再拿出来看就行了。好，那么今天给大家介绍的呢，就是我在上一次影片里边介绍的，就我最近拍了一个 Swiss 的一个宣传片。那么在这个宣传片里边，我有一处这个场景的切换，我就是想要我的这个音乐突然那种很滑稽的尾下来。坏了，光知道吃了。我相信大家在去做一些影片的时候，可能会有类似的需求，就是你想要这个音乐，在你想要停的地方停下来，对吧？我之前有2期视频做的都是这个内容，也会有情况，就是说你想要这个音乐，像我刚才想要的这个效果一样，突然尾下来。那么这个效果是怎么做呢？我们今天就给大家分享这样一个干货教学。我是咔咔的老吴。在影片开始之前呢，还请大家记得点赞、订阅，多多支持。您的这个点赞和订阅，就是对我继续把这个频道做下去、做更多干货最好的支持，非常的感谢。那么我们现在就开始。好，现在我们来到电脑上了哈。其实这个声音效果非常的简单，我们差不多用2分钟就可以给大家教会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声音做出来的效果是什么样子。这是我上一次给 Swiss 拍的一支宣传片里边的一个片段，我们来一起来播放一下。坏了，光知道吃了。你看到这个声音呢，到这里就突然一下。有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是会需要这种效果，就是这是一个前后的一个强反差。那么我觉得这个效果本身是非常好做，但是你要知道要用在哪里。比如说我这个前面呢是一种很史诗感的3个人在吃，当然是很滑稽的那种，对吧？那么后面呢是一个强反差，就一下子就把这个高昂的情绪一下子变得滑稽下来。然后一下转到另一个情绪里边，所以我觉得这是这个效果对我来说最重要的一个使用场景哈。那么接下来我就来教大家怎么去做这样一个效果。首先我们把这个音乐复制一下Ctrl C， 然后我们找到一个尾巴的地方然后我们把这个音乐粘贴一下。那我把它拉开这相当于是一段没有做过任何修剪的一段音乐哈。那么我们现在要来去做这个特效了，我们来找一下我们要在哪里做，这个很关键我们来看一下。你看
这个时候大家去感受一下这个音乐是不是从一个波底的时候，然后一点点把你的情绪烘托到最高点。那么我会选择在这个时间点来做我们这个特效，让它在最高点的时候，这个声音突然尾下来，这样才能给我们心里边产生最大的一个落差，就是当你在最高点的时候，你的这个情绪正好还在往上走的时候，这个时候给你一个巨大的反差，让你的情绪直接变到另一个情绪调性上。所以我一般会选择在最高点的时候来做这个效果。所以我说这个技术其实很简单，但是大家怎么去用它就会有很多的这个小技巧哈。那么我们在这个时间点呢，我们把它剪断啊，你可以用这个剃刀工具啊把它剪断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工具呢有点 low， 而且不够精准啊，我们把它撤销。如果大家看过我的那个快捷键那期节目呢，大家可以知道我喜欢用我的自己的快捷键。我的快捷键呢只需要按一下 S， 就是在当前帧把这个素材剪断了，而且特别的精准。如果大家想要呢，可以加我的微信，然后我的微信就在下面，然后来领取我的快捷键预设哈。那么我们在这个最高点的地方把它剪断，然后呢我们后面要留出来一段时间，然后来做这个汪这个特效，就是这个汪这个时间长度。这个时间长度呢，我一般来说个人习惯我差不多会留1秒钟左右啊。那么我们来掐算一下啊，打一个入点一个出点，这是20帧，我们1秒是25帧24帧，差不多啊，就这个长度左右。然后我们把它剪断，按一下 S， 后面的点它删掉啊。就只剩下这一段了。那么我们在这一段里呢，让它出现这个效果。那么怎么做呢？其实非常非常简单。我们来到这个效果这个面板里边，如果大家没有这个效果面板呢，你就去这个 Window 里边找到这个 Effects 啊，然后在这里边呢，就是搜这个叫做 Pinch 啊 Shifter， 就是一个变声器、变调器啊。我们刚才这个要做这个效果就对吧？那我们就使用一个叫变调器的东西，就能完成这个效果。我们把它拉过来，拉到它上面，然后呢，我们再选中这个素材呢，这时候你的左边的这个效果控件面板里边就可以出现这个 Pinch Shifter 了。然后这个效果呢，我们需要做一个动画，我们打开前面的这个 Individual Parameters， 就是各项参数，然后呢，再把下面这个很简单，就只有一个参数可以设置，对吧？那么把它下面的键条打开。我们来到这段素材的最开始，我的快捷键是 D 哈，直接跳到这个素材的起始点。如果说你自己做的话，那你就直接拿鼠标拉过来也是可以的哈。然后呢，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给它做一个动画。那我们要把这个前面的这个像一个秒表一样的这个图标按一下，变成蓝色的 ，OK， 它就自动的，你看这里多了一个菱形的一个东西啊，它就是一个关键帧。你不用特别理解它是什么，你可以照着我的这个操作来做就好了。我们一打开这个蓝色的动画的时候，它就默认的在这一点会打一个关键帧。然后呢，我们这时候再来到这个素材的尾巴，NF 啊，就到了这个素材的尾巴，或者你直接鼠标拖拽过来也行哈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呢，你看它这个参数默认是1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直接把这个游标呢，直接给它拉到最左边啊，就变成 0.5 了。然后这边呢，你可以看到它又生成了一个关键帧啊。如果你的这个画面跟我是一样的啊，就说明没有问题。如果不一样，你再按照我的这个操作重新做一遍就好了。然后我们这个效果就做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我们再听一下啊。好，这个效果呢，其实基本上已经做好了，但是我会觉得这个尾巴上断的稍微有点仓促啊，所以我个人习惯在后面呢再加一个这个默认的一个转场。默认的转场呢，就是声音从高到低。什么叫默认转场呢？我给大家拽出来一段啊，听一下。比如说我在这里啊，加一个默认的转场，那么它的声音呢就会越来越低，然后最后到没有。我们听一下。对吧？这是一个非常默认的转场。那么我们在这个变调的基础上呢，给它加一个默认的转场。我觉得一般来说1、2、3、4、5，我一般就给它加5帧左右就够了啊。这个效果呢，说实话，每一个音乐它的效果是完全不一样的，你可能需要灵活的去调整哈。那么我们再听一下。哎，我觉得这个效果基本上就是比较完美了。那么，我们再说一下它的一个使用场景啊。前面用的一个比较搞笑啊，比较装，对吧？然后那种史诗的感觉，那英雄正在这个走上坡路，这时候可能一个尾声啊，一个突然一下的一个滑稽的一个变调呢，可能这个英雄踩到了一个坑里，然后一下摔的一个满脸全是泥的那种感觉，对吧？那么这种转场呢，
它其实是更多的是一种情绪上的转场，当然也是这个画面上的转场，希望大家可以灵活的去使用。好，这样的这个效果就做好了啊。我觉得大家不需要把每个步骤都背下来，就像我说的，其实我的这样一个教学，这样一个视频，你可以把它收藏下来，就当做一个工具放在你的工具箱里面。当你什么时候做到某一个影片的时候需要用到了，然后再从你的播放列表里拿出来观看，然后一步一步照着操作就好了。这是我自己学习软件、学习做一些特效的一个经验哈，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。如果这一期影片对你有帮助，然后如果你喜欢我这样一期影片的话，也非常的感谢大家，希望大家能够记得点赞、订阅，多多支持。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，也欢迎在留言里告诉我，这些都可以帮助我们的频道做得更好，能帮助我们一起成长哈，非常非常的感谢。那么我是每周给你带来 YouTube 运营和推广干货的老吴，我们这个视频就是这样，我们下周不见不散。